美国回来长途飞行辛苦了，休息的好吗？心情？我说你休息的好吗？休息的不好也不够时间。哦，那很休息，被抓了练习了。好辛苦，而且我昨天看你在机场捂着肚子，你不舒服了吗？感冒了，咳嗽。好，然后。 네, 마크의 찬 런쥔님 이쪽으로 오세요. 안녕하세요.